好，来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那我们今天讲的电路是达林顿电路。那达林顿也是串级放大，为什么它是串级放大？第一级接着第二级，对不对？第一级接着第二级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它也是两级放大。但是达林顿有分为同型跟异型。所谓的同型，大家都是 NPN， 所以它等效也是多少？等效电路也是 NPN 型的。再来，这个是 PNP， 所以等效电路也是 PNP， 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。好来，那么异型的，所谓异型有两个不一样的，这个是 NPN， 这是 PNP， 对不对？这个是 NPN 电路，再来这个是 PNP 电路。所以它等效电路等效一个 NPN 以第一级，这是在前面了 NPN， 所以这个是多少 NPN 电路？再来，这在前面的 V 级的前面嘛，所以是 PNP， 所以是多少 PNP 电路？所以你要按照的是谁？它的第一级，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。好 ，OK。那么是不是达林顿电路？它会考试给你4个图，下列何者为非达林顿电路？是不是达林顿电路？只要一支笔，2秒钟画出来，画不出来的就不是达林顿了。请问你，它这样子有没有按照顺序留下来？有。A1 流到这里，这里再下去，有没有很顺？只要是顺的叫做达林顿，这样懂了吗？如果爸爸去哪里，妈妈没有跟着去哪里，这就不是达林顿。妈妈不会跟着去，表示有问题。来，这里安呢有顺不？安呢有顺吗？有。顺的。这样顺不顺的电路？顺的。顺不顺？不顺。再来这里的电路，这样顺不顺？顺的。好，再来这里也顺。顺了，所以你要分析它是不是达林顿电路，只要一支笔，2秒钟只要画得出来，通通是达林顿。画不出来的绝对不是达林顿。所以达林顿要不要去背？没有。不要。一样的叫做同型达林顿，这也是一样的达林顿电路。再来这里有前后级不一样，以前面的为主，这里以前面的为主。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。好，所以它达林顿电路，要记得同型跟异型，再来用一支笔，2秒钟画出来就是达林顿，画不出来就不是达林顿。那达林顿电路的目的是干什么？放大电流。电流放大，一级电流放大之后，紧接着到第二级。等一下我们由例题可以看出来，它为什么会是电流放大？这样了解了吗？那达林顿的电路其实用在电路的哪一端？后级，尤其是功率的后级，音响的后级。音响的后级要放大的谁？电流。好，那这个是题目啊，它的介绍是这样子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举例。举例，这个是它的电路图，这里的第一级紧接着连到哪一级？第二级，这里叫做 Q1。这个要多少 ？Q2。第一级的输出一端，进入到第二级的 B 端，对不对？听好，第一级这是哪一端 ？B 端。第一级的输出是哪一端 ？B 端。第二级的输入是哪一端 ？B 端。第二级的输出是哪一端 ？B 端。所以你会分析到。从 B 端输入一端输出 ，B 端输入一端输出，这个统统是属于哪一类的放大？电流 C 共。这个是属于哪一种放大 ？CC 放大，对不对？什么叫 CC 放大？电流放大叫做富婆。你娶了一个很有钱的女生，富婆，我相信你的成就比她小一点点。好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求它的支流 I1、I2、E2， 哦，这里叫做 V2， 这里叫做 V2，
我们先求它的直流，再求出它的交流。直流要求的，其实要求出谁？啊，排万跟哪排度了？这是我们要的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直流的电路，这叫 IV2。IV2 跟 I1 是不一样 ，I1 流进来就变成谁 ？IV2。啊 ，I1 是不是 IV1 的几倍一加贝塔。？I1 是 IV1 的几倍？一加贝塔倍。那么 IV2 是，这里的，好 ，IV2，好来，那这里是 IV2 对不对？这里是不是 IV2 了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么从这边流进来，这边又输出，又放大几倍了？一加贝塔2，所以算出来结果就要变成这样子。那101乘上101，我可不可以记是100乘上100？记住就好，因为你考试不有计算机，101乘上100，我保证你算不出来，所以用100乘上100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再来第二个，我的 IV1 的电流，这个是不是输入的回路啦？输入的直流回路是这样子 ，IV1 是不是16减掉多少？0.7，再减掉0.7，再来电阻这里的电阻再加上这里的电阻，可是这里的电阻要放大几倍？加垮掉1加贝塔倍，加个垮掉又乘上一次的1加贝塔倍，所以加乘上1加贝塔倍了。加款又乘上1加贝塔倍，加个跨一倍，乘上2次的多少？1加贝塔2，所以算出来答案等于多少？11 mega， 所以算出来是1.32 microampere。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。再来，那 IV1 出来了，接下来我就可以算出谁 ？IE2， 因为 IE2 是 IV1 的几倍？1加贝塔倍乘上几次？2次。但是100乘上100，4桶多少？100乘100。4桶100啊，4桶100乘上100，算出来答案多少？13.2，啊，13.2 milliampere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么这里的电流乘上这里的电阻就是这两端的电压嘛，所以13.2乘上1，答案不就等于13.2？读到了。那我算直流的目的，其实要算出谁？R1、R2。那么电阻一定是电压除上电流。这个是 R1， 电晶体两端的热当电压除上 IV1 的电流，算出来答案等于多少？20K。再来 R2 也是一样，算出来答案多少？0.2K。这是公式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算出来答案的值就等于这样子了。好，给你30秒想一下哈。所以我直流的目的就是要算出谁 ？IV1、IV2， 最后算出谁 ？R1、R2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交流的部分哦。那交流的部分，我们知道算交流把电容器怎么样？把电压源，还有把谁？电容怎么样？短路，所以我把电压短路接地，短路接地就等于这样子了。所以输入讯号直接进来，输出讯号直接出去，变成这样子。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么从这边看进去的电阻叫做 R2， 这边看进去电阻叫做 R1， 这边看进去电阻叫做 RI1、RI2、RI 有没有问题？这里的电阻是不是它加它？对吧？这样看来电阻是不是 R2 加上这里的电阻？可是这里的电阻要乘上几倍？1加贝塔倍。可是这里的电阻看进去的 R1 再加上这里的 RI2， 可是 RI2 要乘上几倍？1加贝塔倍。我再讲一次哦，这样看里的电阻是它加它，可是这里电阻乘上1加贝塔倍了，对不对？它乘上1加贝塔倍就比它大很多了，4桶忽略掉了。所以这里电阻已经被乘上1次的1加贝塔倍了。那对家说，看这里，看这里电阻要乘上几倍？1加贝塔倍，是不是它又
这里再乘上一次，再乘上一次的1加贝塔倍1加贝塔4桶贝塔就好了。所以贝塔再乘上贝塔，乘上几次贝塔？2次的贝塔。所以乘上2次的贝塔就是安呢。贝塔1乘上贝塔2。啊，所以1 mega 跟这里这组乘上几次？2次的1加贝塔。所以1 mega 乘上10 mega， 算出来的答案等于多少？0.91 mega。所以你会发现到达林顿的电路输入阻抗无限大。你追一个富婆，你追一个有钱的老婆，有钱的女生，你要不要一个很大的阻力？要不要一个很大的阻力？你还是不要？有啊，要很大的阻力啊，对不对？哦。再来，我们来看一下 RO， 你要把它理解，你所谓的 C1 放大，注意哦，这是 C 放大，这是 C 放大 ，C 放大就是像，就是富婆，你只要去追到一个富婆，你要去追她，阻力一定很大，可是追上手的时候，你就一辈子很轻松，早就多了30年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RO 几下看过，这样看过有几个电阻？第一个电阻，第二个电阻是要咱看过，2条回路，一个是1条、2条，这个电阻叫做1K。啊，这看的电阻你来看，这看的电阻叫做 R 排1，这看的电阻是 R 排1，那除上几次？1次的1加贝塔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看起来。是往上的电阻又要再除上多少？1加贝塔1，所以 R 排1除上1次之后，再来 R 排2是不是几下？我看到。